善基金会啊，哈，每年都捐赠物资来对我们彰化市的一些弱势的朋友可以帮忙啊，实在非常感恩。那我们每一个人啊，都要心存善念啊，自己有能力都要懂得多帮助别人，让我们这个社会啊更充满爱心，更充满福分。我想台湾在这段时间防疫啊能够做得这么好，除了政府的努力以外啊，是人民共同啊平常啊种福德所得来的福报。所以我想台湾最珍贵的地方是在于每一个人都非常有善念的心啊，台湾充满福报啊。再次的感谢我们这些慈善团体对我们彰化市这些慈善的啊这些弱势的朋友给予大力的帮忙，谢谢。